看到民进党前主席林益雄又开炮了。那这一次是不满民进党提名市议员转战立委，跟两个月前蔡英文会谈的内容是大不相同。相隔两个礼拜，林益雄又再度召开记者会，要蔡英文正视这个问题。不过还等不到党中央回应，就已经被林益雄点名的台北市议员梁文杰下午就要宣布退出立委选战。两个礼拜来大概都没有民进党的人跟我联络。民进党前主席林益雄语气中带点不满，洋洋洒洒列出四大点，除了炮口对准蔡英文，更批评民进党提名仅有五个月任期的市议员选立委，那蔡英文选上总统是不是也会一样画葫芦？民进党提名市议员来竞选立法委员，那是一个我认为是错误的举动，那么希望他们能够改正。强调不是针对个案，坚持蔡英文得有个交代。相隔两个礼拜，林益雄再开记者会，只不过还等不及党中央回应，曾被林益雄点名的台北市议员梁文杰下午就要宣布退出立委选举，议题发酵快速，随着前主席呛虾，党内立委选战势必再起波澜。欢迎新闻 Live 翻台一轮台北采访报道。